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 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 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冷热酸甜，想吃就吃。冷酸灵邀您收看《高光时刻》。你拿着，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闪退甘敏红，斯塔福4维面霜邀您收看在暴雪时分。怎么了？你真生气了？那怎么样才算生气呢？你刚刚说压了一下午的火，不会是为了我吧？那不然呢？那要这么说，你还有人追呢？那而且还是在东新城里边。回去之后住哪儿？我爸妈不喜欢同居这种事儿，但是我想想，如果一直住可能不太行，偶尔住个1、2天，问题应该不大。我是说，结婚。这样我们两个都不用忍着了。再怎么追，也都是有家室的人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不结婚，不是也有人看着吗？是不是有点吓到你了？我就顺路过来看你一眼，你突然问我这个。那你怎么想？哎呀，反正就是你现在
怎么还带吉他过来？江阳的。他相亲对象喜欢文艺青年，他以前就会，最近又捡起来练了，就是为了哄姑娘。我哥小时候学的是钢琴。是，他也适合钢琴。江阳当年也是自学的吉他。那你呢？我对这些不感兴趣，好像从小到大，我都是最无聊的那个。除了练球，就是比赛。我就喜欢无聊的。来，大家集中一下。马上就要比赛了，各位呢都是世界公开赛拿过冠军的，我要再假模假式的说几句吧，又怕影响你们比赛的情绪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队长有什么要说的？各位都是世排前列的高手，打比赛拿成绩是家常便饭。但这一次比较特殊，我只说一句：中国队在亚运会历来都是奖牌第一、金牌第一，这一次的室内运动会也是全亚洲范围的。按照这个标准，我们绝不能落后。好，老哥。武汉过去承办过不少比赛，但没机会举办斯诺克公开赛。手球比赛在近10年只有过1次，今天观众数蛮多，也说明了大家对这场比赛的期待。综合运动会里面出现台球项目，还是在10几年前的亚运会。那这一次呢，中国队带来了一批斯诺克和女子9球的明星球员，也吸引了不少远道而来的球迷们。准备好了，就当平时训练啊！现在场上这些选手，都曾经是你们的手下败将，心态摆正啊！比赛第一个晋级的，不是你，就是你。9球最大的悬念啊，就是你们俩到底谁是冠军？教练，您这激励法也太直接了吧！万一把我们夸骄傲了怎么办？你们的排名就该骄傲。哎呀，你们俩我没什么说的，但是要注意啊，保存体力，赛程长，耗体力，尤其是你，几乎要从头打到尾呢。放心吧，教练，借您吉言，从头到尾。我对你们有信心，后面的冠亚军决赛就是你们的赛场。放心，加油！哎，你怎么不看小组赛啊？项目太多，看不过来。我问的当然是你最关注的台球啊。最关注，也是最有信心。小组赛没悬念，直接看决赛。
来自中国的选手林逸阳为中国代表队拿下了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。恭喜中国队女子8球银牌，为奖牌榜再添银。 这是中国队的第5块金牌，又是林逸阳。男子8球的金牌是属于中国队的。没想到你8球打得也不错。幸运，有你们3个在，我是打不了主项了。8球能拿块奖牌回来，算是没白来。 恭喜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，打得不错，还挺好。这个是男子9球的金牌，你拿着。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 你还有精神开玩笑呢，我好担心你的肩膀，疼吧？还好。3个一直不退役，咱们是不是一辈子都没有机会为国争光？放心吧，他们年纪大了，会有机会的。你们仨说悄悄话，我可听见了啊！我们台球运动员职业寿命可长了，我看你们仨都没机会。认真看球。 又不舒服。我早上看的时候他还没事儿呢。昨天半夜，你是叫队医过去处理过了。昨天半夜，江阳跟我说的，还说不让跟你说。那他可我可还带满了酒局呢。是，这一场比赛下来。 肯定消耗特别大。
林一良也拿下了亚军，斩获银牌。没事吧？把冰袋给他。哎，那好，行。放轻松，一会儿再拿一块奖牌回来。现在开始的是女子6红球斯诺克1/8赛，采用5局3胜制。真争气，咱们女队就是不能输给他们男队。怎么样啊，男队的3位，行不行？瞧他这口气，教练你管管。哎呀，人家女队啊，确实有这实力，这也是多年打下的天下和世界排名啊！教练，你这哪是鼓舞士气？我们3个里面有2个重伤员，应该鼓励鼓励。好，鼓励鼓励。中午啊加个餐，好吧？回来还得继续呢。这么说来好，吃吧。他跟队医怎么一直没来吃饭？估计在治疗室那边吃了吧。行了，别担心了。那吃个鸡腿，你吃呀，你别我没动过的，吃吧。你现在这个情况，待会儿呢还需要再冰敷一下。怎么样啊，头？没什么大问题，待会儿再冰敷一下就好了。比赛怎么样？进半决赛。厉害，临时抱佛脚已经很不错了，继续加油。琳琳也进了，晚上女子斯诺克先比，到时候我们争取拿一块金牌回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是金牌榜第1了，你们男子团体的压力就没了。好，靠你们提前登顶。金牌一定是我们的。这是你的饭吗？还没吃吗？没来得及。你快点吃一口，我帮你弄。我自己来吧，还能动。你多吃点，多吃肉。
6红球斯诺克的冠军已经诞生，林琳拿下了本次比赛属于她个人的第1块金牌。恭喜我们的中国姑娘包揽了这个项目的金银2块奖牌，很精彩。加贝艾特羊奶粉，吸收好，营养更好，全球羊奶粉销量第1，加贝艾特邀您精彩继续。这是今天的，明天一定给你拿金牌。好，妈妈等着。怎么样？很羡慕。要是我没做手术啊，这奖牌指不定。你年纪大了，还是好好养伤吧。你还真是敢实话实说啊你！哎，对了，小涛，他的肩伤影响明天的比赛吗？他的肩伤我可以，你的伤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的想法是，无论如何都要把明天的斯诺克团体拼下来，咱们都得拿出最好的状态。我和组委会也报备了你的旧伤，明天的比赛你们就正常状态打吧。好好。诸位，看看人家象棋队啊，把金牌全包了，咱们还是弱了。您怎么不跟健美操队比呢？人家不仅全包了，还有满分震慑全场。那还是应该夸我们的女队，2金3银，提前帮我们锁定了奖牌榜第1和金牌榜第1。说得对，女队确实给咱们提前解压了，要不然团体赛你们3个够紧张的啊！感谢女队。把药吃了。啊，好，谢谢。怎么样，能撑完全场吗？咬咬牙应该没问题，不至于分心。巧了，我也差不多。我和林逸阳都是客观伤病，而你是主观心理问题。你要克服，就你一个健全人，全靠你了。才打了1年多比赛，怎么可能有旧伤？瞎说的吧？怕输？哼，退赛可比输好听多了。人家去年在国外打比赛，压根儿瞧不上中国的比赛，谁知道回来是为什么？我+1+1加10086。比完赛想去哪儿啊？我请你。比赛完再说吧。行，冲！冲！今晚最后一场比赛，也是台球比赛的最后一场。
男子斯诺克团体赛即将开始。走了。加油，阿姨啊！现在上场的是中国队的林逸阳，他的对手是印度队的阿以夫。男双的比赛，中国队已经2-0领先印度队。印度队连扳2局，现在总比分2-2。接下来将进行决胜局的比赛。肩膀没事吧？看起来还能撑。当然。加油吧！今晚打完，你下个月的公开赛泡汤了吧？趁着敦促缺赛，赶紧把他积分压到底。这应该是咱们3个这一生最憋屈的一晚上了，费了半天劲，才打了个平手。你行不行？必须行。
admits, China 4. And Miss China 4.息安静，这一刻凝神静听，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，我要赢。尘土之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在许，短短一句加油。第6块金牌，中国队赢得男子团体速度比赛，拿下了第6块金牌，恭喜中国队！这块男团金牌来之不易，关注团获得1000分的奖励，男子团
全体起立，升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，奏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。真羡慕你们啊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我羡慕你的天赋，从小就嫉妒。两个天才在这互捧什么呢？你们这些天才啊，12、13岁就开始打比赛拿冠军，我14岁才入社，和林一阳同一年拜师，18岁才拿到真正的冠军。只能被外人说一句“勤奋拼搏型选手”。想说什么呀，孟大少爷？其实我去年年底也做过手术，除了我爸，没人知道。我说你去年怎么突然去海外封闭了1年？原来也修补身子去了。你看，大少爷的面子比什么都重要。果然不能跟你做兄弟啊，说话真不好听。3位冠军还没走啊？我们要熄灯了，有的球迷还在外面等着呢。哎，哥们儿，啊，帮我们仨拍个照呗。行。哎呀，坐着吧，坐着吧。大家听我说2句啊！刚才呢，主办方来电话，让咱们啊先别出去，观众太多，怕引起人群踩踏。等疏散了球迷啊，咱们再走啊，好吧？大家都休息一会儿啊。哎，我们去接个水啊。好。树林里的果子。小号吗？看朋友圈，郑毅在给我打预防针，说他身边的异国恋没一对成的，我们会是例外吗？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，在风里换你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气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
见，依然期待有